你们上颜色的时候，一个是给的颜色太贪，一个劲儿上到头上，那样干了就会有印儿。给颜色别太贪，给颜色一短点儿，看好，面积不用太大，水笔去带一下，然后往前去走，然后去过渡，一定是去蘸颜色。你看看，都把那些颜色蘸上，看看，这样才细腻。再往前去带，不要带的太宽。工笔画几摊了？一摊给的颜色太重，给的颜色太浓，给的颜色面积太大，这全是摊，不对啊！工笔画最忌讳摊。中国画玩的就是水，谁把水玩明白了，谁就画得好。来，去吸一下这边的边缘，去给它弱化，看看，看明白了吧？水线宁窄勿宽，前边的尖上可以虚画，可以没有。记不住的点赞收藏，多多练习，一定会让你的水线画得更精致的。颜色不够就再重复去分染。想要分染的水线精致，你的水笔和色笔必须得好用。想要画画不出格不压线，就用这套专业染色笔，笔尖全做到了黑色。晚上画画，岁数大的都能看得清楚。大白云老出格压线，能顶住纸顶住绢，迅速平涂分染颜色，过渡细腻，画面干净。笔杆过塑料不怕水，不开裂不掉头，是大白云使用寿命3到5倍。好笔可遇不可求，链接下单吧。一个型号至少搭配5支。看看同学们真实的好评。想科学专业系统的学习工笔画，就报名系统课吧。